明朝洪武年间，世代行医的李氏家族从山西洪洞县迁徙到中原河南省驻马店。清道光年间，李氏家族在瓦店当地经营着一家字号恒德堂药铺。公元1970年四月的一个傍晚，这个中医世家迎来了李氏家族的第三个男婴，取名耀武。耀武母亲说，在耀武出生前的晚上，从对面的山上走来一个白胡子老头，掂着红灯笼缓缓地走进了恒德堂药铺。在耀武两三岁左右，父亲经常抱耀武认识不同的药材。耀武父亲最大的心愿就是让耀武继承家族，世代行医，行善积德。
小时候的耀武喜欢看连环画，特别迷恋武侠小人书里面那些会飞、除暴安良、行侠仗义的侠客，所以从小耀武就被那些能飞的侠客深深地影响，渴望像他们一样能飞檐走壁，立志要成为一代武功高强的大侠。在耀武五岁那年的夏天，家乡来了一位六七十岁姓张的老拳师，在村里给小孩们教武术。当然，怀揣着侠客梦的耀武也在其中。因为有当侠客的梦想，所以耀武在练武的过程中比其他孩子都要刻苦练习。由于张老拳师见耀武灵气十足、悟性强、刻苦训练、具有慧根，是个练武的好苗子，所以就给耀武传授了少林寺护体功法，并教授耀武习练少林童子功。在耀武习武过程中，老拳师就告诉耀武：“耀武啊，你打人家不算真功夫。”“师傅，什么叫真功夫？”“被敌人打不过才叫真功夫。”而这个真功夫的观念，则深深地刻在了耀武的脑海里，以至于对他影响终身。老弟啊，耀武这还是天生的一块习武的好料，
我的东西才学一半。依我看，给他送到少林寺，少林寺那是好师傅的地方。这年头练武有啥用？又不能当饭吃。我还指望他将来学好中医。因在练武的过程中，耀武经常听到师傅说，少林寺有很多会飞的高僧，所以耀武也恳求父亲送自己去少林寺，但是父亲仍然不同意。爹，80年夏天的一个夜晚，刚满十岁的耀武偷偷拿了父亲药箱里的8块钱，悄然地离家出走，怀揣着侠客梦，历经艰险，独闯少林，走向了少林寺拜师学艺之路。从80年到83年，耀武非常刻苦地练习正宗的少林拳型。在少林寺的3年里，耀武参加了河南省举办的各种武术比赛，取得了多次冠军。但耀武感受，那些都不是自己想要学的，他想要的是会飞的功夫。后来他不断向更多的人打听，哪里有真正功夫很深的高人。有一个老人告诉他，在登封有一个叫莫沟的地方，那里有一个很厉害的人，能贴墙挂画，就是可以把身体贴到墙上面，像蝙蝠一样噌的一下就把身体挂在墙上。听得耀武热血沸腾地去寻找，结果是一场空，根本没有人见过，那只是个传说。1984年，耀武为了追寻心中的那个真功夫，为了实现心中的那个侠客梦，决定寻访天下武术圣地，走访民间大师。他历经河南、河北、湖北、山东、广东等多个地方，寻找真正的武术高手。他不辞辛苦，翻山涉水的，就是为了心中的侠客梦，为了成为一个真正的武术高手。在这过程中，耀武从没有见到过他想要的那种真功夫，只是听这些师傅们讲什么真功夫是这样的那样的，但是从没见到谁这样练过，他们本人也不会。经过这1年多的走访，耀武就重新定位真功夫。想飞是不可能的，天下没有这样的人。原来那个飞檐走壁都与时代有关，因为那个时代的房子本来就很低，围墙本身就很矮，所以针对弹跳力很好、身手敏捷的人，的确能达到起身纵墙。经过1年多的走访，耀武回到少林寺已是1986年，寺院刚好组建少林寺武僧队，耀武被选入了少林寺武僧队。
并正式拜少林寺释永信大和尚为师，并赐法号释延武。延武就是大和尚希望耀武能把少林武术延续下去。
Thank you.
烟雾说，真功夫没有隐藏什么秘诀，唯一的秘诀就是刻苦训练。他这样面对着孤独和枯燥，重复刻苦的训练，就是为了练就一身真功夫的梦想。他恪守清苦，就是为了研发和传承少林真功夫的责任。2007年8月，受俄罗斯奥委会邀请，由释延武大师率团在俄罗斯慰问和平2007上海经济合作组织联合反恐军事演习，为各国参演官兵代表献上了一台精彩的少林绝技表演，赢得了现场官兵阵阵掌声，并被俄罗斯国防部授予和平使命勋章。新华社、中央电视台、凤凰卫视、俄罗斯当地等多家媒体相继报道。由于这次演出的影响巨大，使少林功夫第一次成功走进军营，重振国威。归国后，由华夏文化纽带工程组委会及其中华武术研究传播中心举办了以中华武道和平使命为主题的武术文化返京汇报演出，并为释延武大师一行设庆功宴，欢迎释延武大师再遇归来。多年以来，释延武大师热心于社会公益事业，为家乡修路、救助贫困失学儿童，为台湾地震义演捐资1800万台币，为汶川地震个人捐款10万元等，为国家和社会做出应有的贡献。建国以来，释延武大师是第一位受过高等教育并取得世界吉尼斯纪录的少林武僧，第一位为弘扬中国传统文化，凭自己的真功夫接受国内外武术界同仁挑战而没有被打倒过的武僧。释延武说，我现在最大的心愿就是想发起一个中华少林禅武仪的公益基金，创建中华少林禅武仪的孤儿院、养老院，创建中华少林禅武仪的博物馆。在历史上，有一个词组叫禅让，是帝王把权力让给贤人，而不是家天下的政权。中岳嵩山这个地方之所以能成为禅宗的发源地，就是因为此地是一个禅让之地。禅宗是给优秀的人传承衣钵，故禅者善也，善者禅也。那么善的文化、善的文明、善的含义是什么呢？三教同聚嵩山，和谐相处，足以向世界证明嵩山是中华文明的和谐之山，嵩山是中华文明的融合之山，嵩山是禅让之地，是上善若水，是人与自然、宇宙、万事万物的和谐之根源，灵魂修炼的终极归宿，就是利天下，就是普度众生。